来自麦克昆西的高我信息。关于今年将是充满行动的一年。编译者来自天狼星的 Frank。 问候亲爱的 Eman， 神圣的人们，你们只需要环顾四周，看到这么多事情发生在你们的世界，它已经成为一个绝对的风潮活动。慢慢的，但肯定的是，那些处理战争各方面的人会发现，随着任何的确定性，很难继续他们的行动，因为他们的支持没有那么强大了。光的力量比以前预期的更加活跃，取得了更多的成功。他们的信心在增长，许多人现在意识到他们正受到光的支持。因此，他们正在建设他们将更大的成功，一旦他们可以引进现代或更先进的方法。你们大部分的注意力都集中在即将到来，对你们货币的重新估价上。其影响将是巨大的，从而导致世界市场的地位，使所有国家都有平等的机会进行彼此的贸易。当你终于可以宣称所有的一切都存在于一个无障碍世界中，在那里，和平已经建立，天空就会是你的野心的极限。到那时，黑暗势力将不再在地球，光荣的和平和幸福将统治。所以继续做好你的工作，不要怀疑结果会是什么，只要你喜欢。不管外表如何，一切都进行得很顺利，你们地球上的所有活动都在不断地被我们监视着。正如我们先前指出的，自由意志是适用于所有的灵魂，但很明显的，它随着你的行为而负责。这就是为什么在生命的尽头你都会有一个检讨，以发现你有多好的去遵照你的生命计划，以及你失败的原因。要知道，任何事端都可以被精确的重播，当它事实上已发生时，更重要的是让你的真实意图和行动被知晓。我们重申，没有人会做出论断，除了你。结果是，你将决定如何再次体验那个体验，无论哪一种的方式都可让你有机会成功，而不会让你有更多的业力。你也会得到每一个帮助，使你能够克服任何你可能会遇到的问题。请放心，因果报应不只是负面的问题，因为好的行为可以权衡消极的问题。没有人会欺骗你或给你带来远离他的麻烦，因为你的指导者总是与你在一起，并准备提供良好的建议和给你需要考虑的事的帮助。他们绝不会责备你或表现出什么，除了爱和仁慈。没有灵魂需要去感觉他们是无可救药，因为在任何时候灵魂决定回归光，他们的指导者将乐于帮助他们完全返回到光中。服务他人会是你提升到更高维度的关键字。而在地球上，你往往会被赋予任务，当成功的完成，将会把你抬升。然而，当你不再需要较低维度的精力去进化时，你将有更多的发言权。但是必须指出的是，你可能特地来到地球帮助那些正在挣扎的灵魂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当你完成了你的契约，你就可以自动返回你的星球。你们这些来到地球的人，通常会意识到你们的位置，并且知道你们在这里的教学任务。相当多的人在地球是出于这个原因，也许担任权威职位，他们的知识和经验是非常有用的。你们进入新世界的一部分，将带你去接触所有将推动你进入新时代的发明。有些已经存在，并且被那些想把你留在黑暗中的人保留着。然而，一些发明正在进行分配，但是直到他们可以被安全地引入之前，他们显然都被阻止。
司机减少，汽车将最终被取代，时间正接近当汽油将不再是引擎所必需的时刻。你正处在许多大变化的边缘，与此同时只能够出现在停止和开始上。可以肯定，只要它是实用的许多发明，这将提高你的生活质量而被介绍。例如，交通工具的变化将是一个奇妙的启示，当距离不再是一个问题，因为旅行的速度会如此之快，这将超出你的想象。这么多的发明已经准备好，但被黑暗势力封锁，事实上它们将被你们所使用。然而，有些通过封锁，但只有在它也对他们有利的地方。你们正从黑暗时代中提升，不需要很长时间，你们就会忘记在当前这个周期中生活的困难。慢慢的，但肯定会出现新的创新，提供解决你们的问题，以及给你更多的闲暇时间，为了自我。几乎每天都是为了生计而工作的日子屈指可数了，甚至你的金钱体系也会变得不必要。所有的一切都在朝向你现在的生活方式改变，没有什么可以让你远离这个机会。你们中间的年轻一代来地球时已经是新时代了，所以你们可以看到，只要有机会，他们会很快地把你们带到乐土。监督地球发展的更高的存有们清楚地意识到你们的需要，并且已经通过提升绘制出你们通往美好未来的道路。绝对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封锁你去享受你们要求的一切。生活将采取一个完全不同的外观，在短时间内，你们所经历的与现在不会有什么相似之处。你的集体思想帮助树立了未来的格局，所以在任何时候都要积极的思考和行动。事实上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讲话将变得不必要，因为它会更快、更有效地使用思维的力量。然而，在此刻这时间还太遥远，但它给你们一个将如何发展的想法。所以你们可以期待一切，即使你是在你生命的后期阶段。仅这一年就将充满行动，引领你们永远走向战争的终结，实现永久的世界和平。享受未来的承诺，知道的一切都将为你们所显化，条件也将改变你们的喜好和快乐。你们每个人都在为等待你们礼物的行程做出贡献，许多来自许多市的朋友也会张开双臂祝福你们。当你回家的时候，庆祝会开始，这是多么喜悦和快乐的时刻啊！我带着爱和祝福留给你们，愿光明照亮你们的日子和完成的道路。这个资讯来自我的高我，我的上帝自我，每个灵魂都与上帝有同样的联系。在爱与光之中，麦克昆西 Mike Quincy， 谢谢收听，感恩祝福。